你俩的心里都快赶上珠穆朗玛峰了。有了这。 苏晨姐，苏晨姐，我看见小龙虾马上就到了，我们一起吃吧。你刚才不是说你困了吗？我又不困了。太晚了。你刚才还说不算太晚的。我困了。哎，精神精神，一起吃吧。我点了那么多，吃完也浪费了，是不是？小龙虾多好吃啊！啊，是不是？跟我一起吃吧。 你是不是怕黑啊？谁怕黑啊？您好，小龙虾到了。抱歉啊，您房间刚刚跳闸了，马上解决。 不好意思，把虾拿来。先生您好，您的小龙虾到了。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哎，慢点。喂，现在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你到底在哪儿？你是不是和宋青春在一起？你俩的心里都快赶上珠穆朗玛峰了。没事就挂了啊。喂，喂。 闹鬼的事儿啊，我其实在网上也听过，大多数都是房间里出过人命。不过没事儿，这个酒店肯定不是，只是线路出了点问题。你别信大堂里小情侣说的话。龙虾也到了，你自己好好吃，我先走了。啊，你别走，我龙虾点多了。 一个人也吃不完，坐下来一起吃吧。哎，这家小龙虾是网红小龙虾，我跟你说，网评特别高，特别好吃。吃。是不是蹦到我脸上了？给我拿张纸。你看。好。 吃啊，别客气，吃。